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全国各地老百姓都关心的红薯底肥问题，马上就要大变天了。现在呢有这么一个小东西，用上一次它可以让咱家的红薯结得多、长得大，属性均匀，不空心不裂果，亩产轻松突破1万斤以上。那么这个小东西它是咱们红薯增产的法宝。那么今天呢，你只需要花上20秒的时间就可以轻松的学会。你要是学会了这个红薯底肥配方以后就不用累死累活盯着太阳弯腰驼背去追肥去改土了。如果说您家种的红薯每年都是长势弱、结熟少，天天补肥，月月调理，总是长不好，那么接下来我所说的内容您呢一定要认真的听，仔细的看，千万不要遗漏任何细节。今天呢我也不啰嗦，一次性给咱们所有种红薯的老乡讲清楚说明白，让你呢在红薯施肥这件事上省下一大笔钱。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底肥配方可以真正的做到让红薯壮苗膨薯，提高产量？其实这个方法前几天呢我分享过一次，播放量也是达到了几百万。结果呢好多卖化肥的、复合肥的老板坐不住了，因为我说的这个底肥配方不仅便宜，效果呢还非常的好，直接影响了他们的生意。他们呢竟然合伙把我的视频举报下架了。他们这帮人真的是太坏了，不想让咱们种红薯的老乡知道这个种红薯的好方法，就是为了让大家购买他们那些价格昂贵而且呢没有效果的肥料产品。那我这个人呢向来比较正直，他们这些坏人越是不让我分享，我呢偏要加大力度去宣传。那么今天不管是谁来了，谁都不能阻挡我把这个红薯高产的底肥配方免费的分享给大家。不知道大家是支持我还是支持那些无良的商家？那么今天呢我就冒险把这个红薯高产的底肥配方免费的告诉你，希望咱屏幕前的叔叔们阿姨们可以帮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好让我跟这些无良的商家抗争到底。或者说在评论区打出来支持这2个字儿，让我看一看截止到现在为止到底还有多少老乡还在为红薯施肥产量低的问题而烦恼。那么今天呢我就把这个红薯高产的底肥配方免费的告诉你。那不管说您种的是烟薯、蜜薯、商薯、板栗薯、紫薯、西瓜红等等各类红薯品种，咱们都可以做到提质增产。那么下面呢我就免费的分享给大家，希望大家可以点亮红心转发出去，让咱们更多的农民朋友都能够知道这个好方法。这个呢也是很多红薯种植基地和种植大户连续使用了5年的红薯高产底肥配方，那反馈的效果都是好到没话说。我敢说农资店老板他们打死都不会告诉你它的真实价格。那么今天呢我就豁出去了，就算得罪整个农资商圈，我呢也要把它分享给大家。看到这儿的叔叔们阿姨们，可不可以帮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收藏起来？因为您马上就可以直接用上。那不管说咱家种的是大地红薯、山坡红薯、菜园红薯、大棚红薯，或者说育苗地块、房前屋后小菜园，咱们都可以放心大胆去使用。它呢见效快，而且呢壮苗膨薯，提高产量，那是肉眼可见的好。它呢就是这个全新升级加强版的薯余底肥宝，一袋1000克，咱们可以撒施1亩地。咱们呢用适量的底肥宝均匀的撒施或者勾施翻耕入土之后，直接栽种红薯苗就可以了。当天用完，第2天你就可以看到它神奇的效果。那么5天以后红薯苗长势旺盛，根系粗壮，后期结的红薯是又大又多。那么今年种红薯想红薯高产丰收的老乡点击我的头像，进入我的商品橱窗，里面的第一个就是咱们这个薯余底肥宝，或者说点击屏幕左下角我呢正在直播间一一讲解。